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燕子，今天带大家去五寮街。这个是现在时间，好，出发。好，五寮街出发咯。依然一开始的地形就是这样子。好，燕子到这里了。啊，现在11:43，燕子到这边就累了。啊，并不想上去了，傻眼。这都可以踩。轻松愉快啊，上来了，一开始就有完没完，继续往上。今天燕子背了将近6公斤，这可以抓。燕子刚刚从那边上来，这样上来，11:51。上来了，继续往上。大家看，这是什么蜜蜂？也并不像虎头蜂。如果知道的朋友，在下面告诉燕子哦。还是不要靠近那只蜜蜂好了，它马上做防御，绕路而行。休息一下，跟他报告，因为燕子的体力也不好，正常人上升的速度，然后计算现在爬五寮间的需要的时间哦。好，燕子休息一下，11:59，好，出发。啊，这里，这边可以踩。现在燕子决定用小步，燕子就腰闪到，真的是傻眼猫咪。小步慢慢前进，看可以到哪里，一直这样往上。可是五寮间有办法跨步不跨大吗？似乎不大可能。啊，从这边往上，好，那上面在摄影哦，踩这边，啊，往上。燕子从这边上来，或者从这边也可以。燕子是从这边啊上来了，休息一下。12:11，刚好上升100公尺，燕子都受不了了。哦，在那边休息好一阵子了。五寮间地形跟爬山的那种地形真的是差很多，哦，累了，啊，出发，这种比较缓的地形，啊，继续往前，啊，从这边上去，啊，这是什么虫？把它拨走，真的是有完没完，让上去，啊，出发。五寮间的跨距都比较大，跟一般登山步道差很多。从这边上去，这边，这很多树根可以抓。上来了，大家看一下，从这边上来，继续。啊，继续啊，有完没完？啊。终于上来第一个平台了，啊，
啊，燕子继续往前哦，从这边上来，第一个平台就是边走边休息了，啊，这都是平的，啊，旁边往上，一直往上，这长了一颗颗的，好好玩，啊，继续哦，这边往上。上来了，大家看一下，从这边最下面上上来，然后又一个平台，好，休息好，出发，这就是一段平路，等一下再往上了。一开始腰就闪到，真的是怎样，都还没开始爬就挂彩，啊，这一段都是平的。等一下要再上升了，才刚说完而已，要往上了。爬五寮尖就是怕下雨，下雨这就很不好爬，下雨更难爬。燕子从这边上来了，要从这边继续往上，这样过去，出发，小心哦。好，好，谢谢。先让你过，拜拜。拜拜，加油！刚上来的这一段会很喘，真的。对，加油，加油。到了前面那个路牌之后会好一点。你说四号牌那里？对，到四号牌，但这里到四号牌那边，我觉得是最陡最喘，就是一直连续上山，我觉得是最喘。真的。对啊，然后第二喘的，我觉得是六号。过了六号之后，要往七号走的前面那一段路，我觉得那一段也蛮陡的。那你已经爬好了，下山了，啊、哦？对啊。好，加油，加油，谢谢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就像那位山友说的一样，就是这样子。这是一个艰辛的路途。啊，这比较平缓多了。啊，这样。这样过去，上来之后，这又是一段的平路，平路就是休息，啊，超级累，腰又闪到，是怎样？比上次进步一点，上次爬好久才到这块石头，这旁边有一条路，可以绕过去，那燕子从那边爬上去，可是燕子没有。手可以录影，就给它放在胸口看看。好，起灯。拉着树根上岸，不晓得摄影怎么样，大家看了，燕子回去再看，燕子已经成功从这边爬上来了，比上次轻松一点点。这边有平路，继续往前，应该快到四号牌了吧？燕子看一下，走走停停，12:39啊，在这个位置。距离四号牌还有二分之一，好，继续努力。那你很厉害，我们是每天都要走。是啊，每天都要走上万步，也是一直用跑小。哦，你们很厉害。哦啊，到了这个。这种年纪，只需要身体健康，一定要运动。小心头，景点又到了。住啦。住，中立。中立。嗯。我比你更远一点，我们住虎口。住虎口。跟山友聊一下，到后面才清楚。啊，往上。
啊 ，GoPro 没电了，换一下电池。换好电池了，它来充电喽。现在依然是还有二分之一到四号牌，12:51，休息一下出发。燕子在这边休息，发现一只蚯蚓虫。给你咬，给你咬，好并不咬。好，给它放回去喽。好，燕子出发。好了，拜拜喽。既然这种季节，现在十月，快十一月，既然还有蚯蚓虫，这都是平路，继续。好，从这边往上。啊，这边比较缓的啊，这比较缓一点点，这种地形，人家都背小包包，燕子背了6公斤的大包包，难怪人家爬比较快。那我到底装了什么？感觉也没有装什么。上次燕子从那边爬上去，没有路，所以不用爬，从这边过去。这个上面是没路的，不要上去。好，有点下坡，从这边下去。燕子对这个还有印象，这个要用退后了，下来了。燕子还要拿 GoPro， 真的是还背6公斤的包包，真的是傻眼。一路上都是这种地形，一直往上，有完没完，真的是有完没完。燕子用 GoPro 时画面有比较好吗？这阴暗树荫的地方 ，GoPro 好像还是会稍微的抖动，燕子。上次黄帝岭的影片有看到哦，好，继续往上，从那边上来，这就比较缓了。上来之后有个椅子休息咯，燕子受不了了。好，已经快到四号地图了，现在时间13:15。好，这是平路，燕子休息好一阵子，好，继续出发。燕子就是跟一般人体力，搞不好还要更差，就是走走停停，停停又走走。那燕子就用正常人还要差的体力，跟大家介绍，一般人爬五寮间需要多少时间呢？刚刚又发现一次记忆体储存错误，燕子。把电池拔掉，又重新又可以了。这个钩时，目前燕子就发现这个毛病，好像常常发生了。啊，等一下一路平路走过去，就是一个上坡，就到四号地图了。啊，这一段平路之后，上去就看到四号牌喽。燕子已经看到四号牌了，从这边上去，大家有看到吗？到四号牌了，上次燕子从这一条路上来失败，这次是从最下面，上次是从这边偷懒一下到这边，就体力不支了。好，这一次四号牌到五号3:05，到6号10分，7号2分。最好是啊2分，然后7号到8号15，然后下来15，下来50到一里上行，荒野探险级全程将近5公里。然后现在位置在这里4号牌，燕子出发口是从这边上林线之后，啊，直接到四号牌，
啊，等一下要继续往峭壁雄峰，看今天有没有办法到五寮间，回来照这个路回来，还是走这一条？那再看看喽。13:21，好，继续往峭壁雄峰前进喽。山友讲说，从四号到峭壁雄峰这一段比较缓，那我们再走走看是不是比较缓呢？好像也是这样子。从四号排到峭壁雄峰是没有什么上下起伏的，所以比较缓哦，大概都是在400多上下这样子，然后到峭壁雄峰。好，燕子真的是体力真的是不好，那边走走停停。好，出发咯。好，开始有点小小的上楼梯，继续往上这样子。我记得这上次是没路的，不要上，往这边有明显的阻击，这应该到山林线了，就比较轻松一点了，大概就是海拔400公尺左右，边走边休息，真也到，现在就走在山林线上面，晒不到太阳，很舒服，气温也不高，大概23度左右，那就到峭壁雄峰喽。峭壁雄峰就是五寮间最精华的部分，不过要先到风石洞，这一段就先不录了。啊，这一段要小小下坡，等一下到了差不多这个地方，大家看现在位置在这里，经过一个小小的下坡，然后再往上。然后就到峭壁雄峰，13:38收盘了。好，继续哦。好，下去了。好，现在往下，小小的下坡，那个树洞。好，有绳子抓就抓绳子，有树干就抓树干，没树干就抓树枝，树枝再没有就抓树根。到那边。到这一段又往上这样子，因为燕子要摄影，所以往前是不好的示范，请大家不要学习，最好是向后的方式是比较好的。这边下来，然后再下去哦。这树根好像天然的楼梯一样。踩的会不会断？好了，我们往上了，空出双手就比较轻松，边摄影就少了一只手，就少一只可以拉的，就比较累。这有个缺角，大家有看到吗？上次燕子在那边卡住，那这一次看会被卡住咯。好，出发，改变策略，并不要钻底下出来，就不用，不会卡到胆小的燕子，是越来越大胆的嘛。啊，这里的地形是这样子，从这边往上到上面去，大家有看到吗？空出燕子的双手，燕子从那边爬上来了，然后现在位置在风石洞的前面一点点，现在13:54。燕子在那边休息一下下，然后到前面风石洞吃午餐，所以刚好有一个缺口，从
从这边可以看出去，大家看一下这里的风景哦。啊，就这样子。好，那前面是什么呢？燕子看到前面有一个大烟囱，位置大概木栅吧，我记得走高速公路都可以看到那根大烟囱。可以看到101吗？这个角度是看不到的哦。再度出发，哇，可以从这边偷偷的爬过去，可以偷懒一下，要不然就底下这样子下去，或者从旁边这样子这样上去也可以。好，燕子就是行正常的从这边下去之后再上去的。啊，到这底下其实可以从这边偷懒爬上去，这边比较难，这边比较简单，燕子爬上去的。从这边上来之后，这边是一个悬崖，好，继续往那边哦。从这爬上去，可以到风石洞，从这边也可以到风石洞。燕子上次有走过这里，这里没走过，来走一下。这上来这边就是悬崖，大家看。这底下就是悬崖哦。好，这边燕子从这边爬上来，那怎么还有架高的地方？燕子并不想过去看的，那可以看到 view。 好，等一下峭壁雄峰的 view 也很多，并不用为此冒险。好，往这边过去哦，那边就是风石洞了。好了，到风石洞了，休息一下吃午餐，不是才刚休息过而已。现在时间，现在在风石洞，好，休息一下吃一下午餐，休息好一阵子哦。好，准备出发。这里的地形就是这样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风石洞，等风石洞，那是燕子的手机。好，现在踩的这个水泥平台是整个空的，大家看一下。好，这里就是悬崖。好，这边的风景蛮漂亮的，而且这有个缺口，风就一直吹过来，是不是有很大的风切声？那燕子不晓得，那就大家听一下，顺便测试 GoPro 时的风切声哦。那我们五聊间的影片因为时间的关系就分为上下两集咯，谢谢大家的欣赏，那我们下一集见面咯，就这样，拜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，请订阅分享及按铃铛，我会在每周不定时推出新影片，我会带你去很多好玩的景点走走看看，就这样子咯。记得点赞按赞分享转发给你的亲朋好友知道，因为这就是个 YouTuber。 好，就这样子哦，拜拜。